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救护众生讲座。要回去吗？所以看到出家人就想，他怎么要出家，我怎么没出家、啊、因为快乐主宰来自于放下，放下压力。所以佛陀说，家庭是个逼迫，家庭如牢狱，世间的家家够出家的一天，但是世间的爱家庭煞无出家，出家的一天啊，永远白条的。所以人生当然嘛是要得到快乐，但是快乐有暂时的快乐，甲究竟的快乐。其实世间的一切快乐拢是暂时的，所以叫做无常啊，无法度控制，也带袂去。所以你伫个这个世间爱愈侪物件，都是讲你要走，你就足艰苦，走袂去啊！爱东爱西，你就无多。敢那天顶的神，天顶的神若要死哦，袂破病，足艰苦，是安怎？伊的爱人啊，遐尼侪啊，伊拥有的物件遐尼侪，伊拢走袂去，因为足艰苦，爱别离苦。那如果怎样讲啊？一天人啊死去，所以就要去投胎。弄得恶毒，所以天顶的神啊，要死，跟他救一项，投胎做人，投胎做人啊，同就做人够机。但是呢，不是你要做人，就有机会做人，因为你福报享受完，起码一生你就做畜生道，做鬼道。跟他释迦牟尼佛讲故事，讲除了释迦牟尼佛在世，迄、那个玉皇大帝皈依三宝乞丐，够机会。好世人做天神，释迦牟尼佛进前的六个玉皇大帝拢对了三摩地，乃至对了地藏地。所以这个意思，各位爱听来去思维，人卖去欣羡别人，处足大经，足侪钱，足够读册，足够唱歌，足够做能力。那么咱来修八关斋戒，拢无咧拼这，咧拼什么？来念佛、念法。念经、念来世、念乞丐、念布施，那释迦牟尼佛来叫人念翁、念某、念囝、念钱，因为迄代物件是足痛苦的代志，足无奈的代志。所以呢，都要暂时法师说，来念一下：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哎，你个想看卖？你即马坐咧食，无翁无某无囝无厝，有快乐无？有一块椅啊，就真好啊！啊，暗时个免食，通我做主人。所以有人讲啊，卖破病就好啊，这嘛是事实，卖破病就好啊。你来行这个肉体的病苦，你来赶紧解脱生死，
阿罗汉就是讲，哇，这个辛苦足艰苦，世间的偌济钱会拢无效，这个辛苦轮回足艰苦。所以你要赶紧跳出轮回，不爱倒胎做人。这点各位一定要去思维，死亡啊，一个人的死亡的轮回一直痛苦，所以人家需要复活。但是大乘佛法呢，更加究竟，唔免脱离生死，唔免消灭贪嗔痴。安怎讲？咱们这边来，思维空性，应无所住，应无所住是无所求。破病也好，健康也好，有医也好，无医也好，有钱嘛好，无钱嘛好。但是呢，你有一个解脱的心。什么叫做解脱的心呢？了解万法拢是虚幻的假，大家都会背啊。你讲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如露亦如电，应作如是观。假设你现在身躯在破病，请问破病是真还是假？有为法。暂时来，暂时去。那一年，你讲，哎呦，死足艰苦，我要生，就这生死嘛是有为法，死是另外一个生，安尼理啊。啊，换一台椅啊，换一台车，换一个身躯。如果你的内心呐够无明，够执着，你换过较济嘛是过来轮回，更加艰苦。和你做天神，我虽然和你做好野人。但是你嘛咧烦恼讲要安怎死，安尼啦，啊死了也袂去躲，这叫做无究竟。但是生死的痛苦，来自一念无明执着的心态，你要甲扳掉的，安尼才是痛苦。所以观世音菩萨叫咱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就是讲咱爱有一个真实上的观照，了解，念一遍来，变化无常，所以一切拢是变化无常。无法度控制，好啦，随缘啦，随缘就好啊啦。咱即马就无随缘，我唔甘愿，我要摕到，我要占到，足艰苦。所以佛陀希望各位常常安尼来过八关斋戒，尤其啦，我台湾糟透透，咱这个所在痛苦，凉凉啊，风吹哪度孤哪听佛经，佫袂歹。心情也无好，去后壁 shopping， 看是要买香，还是要买念珠，拢无别项，干那迄样样啊。那是看佛经免钱啊，佮行行绕佛塔，啊，无来点一下灯，这叫做生命啦。所以对我来讲，我拄仔伫好好啊行来行去，就快乐。咱呢，安尼享受当下的快乐啊。啊，即卖呢，即卖要来拜托别人嘛，快乐安尼利益啦。啊，所以一切拢放下，啊，充满慈悲心，安尼就好。所以各位要常常练习吧，啊，卖哈林无用，卖哈林无用，钱有够就好。啊，卖哈林贪，消欲低足，卖跟人比。所以过去薪水一万块，一万块就算好啊。阮出家人才五千，啊，五千嘛，佫有存钱，啊，因为无咧用钱。所以买牙膏、买牙刷，安尼样啊。然后过去寺庙内底有真侪旧的衫、蒙穿，所以那安尼咧过日子，啊，即个人烦恼有烦恼翁、烦恼钱、烦恼囝、烦恼事业，搁真侪无事。你甲看后摆选去倒一个要调，这敢那有关系吗？啊，咱是念阿弥陀，随缘，虾米人调？随缘啊，咱拢该祝福，卖烦恼。但是你有去插，你去插政治，你去插这个，这个都执着啊。你要给好家己找艰苦，但即卖人就是无聊，一定爱去插这個，啊，无要活咧要创啥？啊，想钱啊，想遐啊，想囝想孙啊，啊，真侪技术么？输你明仔载中昼要食啥物？哇，这卖烦恼呢。啊！你即摆甲我讲啊，我甲你准备便当啊！你哦，你好就烦恼，我唔知咩。我即摆在你过了情况，你开烦恼，明仔在中岛要食啥物？啊！啊！你要点啥物菜？哇！你就超烦嘞！啊！所以我想各位要练习啊，放下不是放弃，就是讲
那么我关心的是我的心态有保持在空性无，卖贪嗔痴。我关心我的心态有保持慈悲心无？哎呀，我教我家行到什么所在，洒洒甘露水，做个烟供，对不对？念阿弥陀佛，对着风啊、吹吹吹，安尼啊，念迄台水变甘露水。咱来无用这好唔好啊？大家来做流浪汉。啊，咱大家拢卖有一个执着啊！啊，进一步呢，咱来帮助别人。在佛陀的时代，佮今麦佫真济济啊，叫做婆罗门、沙门，因规工都拿一只地果啊，佮便当安尼来尔，拿一个罐啊，然后人去食，安尼就好啊。啊，坐咧树下脚哦，开始修行，修什么？赶紧死，赶紧死啊！啊，世间真苦啊，修苦行外道。所以呢，看也卖艰苦的，但是艰苦不是有这个辛苦，艰苦的因是咱的有这个心态，咱的心态呢，电脑无明，你就艰苦。所以咱大家拢一颗心，看是你要想解脱，还是要想执着，安尼啊。所以包括有真侪出家人，有些甲开讲，师傅你甲看，这经要哪起？我讲哇，我袂晓的，我这就艰苦啊。咱来想讲，要安怎弘扬佛法，要安怎互因合佛。免闹迄搭鸟啊较快乐啊，免闹迄搭众生较快乐，王阿波较快乐，安尼啊。下回咱办八关斋，直接去王阿波，好唔好？家己带一个雨伞，抽了来。咱修完以后，一人找一个王阿波念经，安尼啦。啊，该超度，因为你看王阿波爱想，迄就是我，我就是伊呢。我即马阁活掉，迄王阿波的名，我甲你大力的名，安尼。你开始去甲助念。啊，所以各位爱了解人生的目的在哪里？那释迦牟尼佛是安怎要制定八关斋？一定是要让你了解者，唔通一直执着在这世俗法。好也善，有读册无读册，生了水也歹。啊，你要为生命的解脱、东海主宰来打拼。所以各位今麦坐在家足快乐。哦、法师轮番上阵，给你开刀，给你治疗。但是你起码等于各位去烦恼，安尼，各位去烦恼，各位去抓掉的，所以足艰苦的。所以因为啥啦？你执着，你无以改变，你以咩安尼？你就将你不要随缘啦。心平静，世界就平静。你愈要去改观，你愈艰苦。所以各位，现在医生讲啊，你身躯可能破病哦，着癌症爱化疗哦，随缘呐，啊，不要抗拒他。你越想要跟他打仗，哎，迄条路发作安尼。所以咱佛教徒拢在讲哦，我即马破病哦，啊，我来忏悔、食素食啊、念药师经啊、了解空性，那卖个改用迄种的想法。啊，过去就是爱生气，今日才安尼；过去就是不准唔甘愿，才安尼。再去讲诶，我都生气，气温昂，美温囝啊，即马乳腺癌啊，即马肺癌啊，即马咧烧啊，啊，即马啊，你就紧停起来就好啊。念佛、念法、念经、念来世、念天，念概论有清净无？念众生苦，所以修不管在界，咱都咧改变命运啊。改变命运是这个因，自然就迄个果。我今日拢无杀生，我今日拢无食肉，我今日嘛无男女的淫欲，我今日搁咧布施、念佛、念法，这个因种落去，各位，等于搁去检查，搞癌细胞，医生讲休一天，无法做，休，我过去逐天拢休。啊，如果我每天都不起心动念，每天保持很平衡、卖欢乐，它就停了，要干嘛？啊，那你两天、三天、七天，所以有时候跟他讲七天就 OK， 是不是啊？七日七夜修八关斋戒，点灯挂经幡，来奉心念药师咒，生起慈悲心，七天的命运改变，该死的就未死，啊，该痛苦的就好起来。有相信无？这么有书本愿，哎呀，不可思议。但是各位绝对要记得，就卖将昨个烦恼提来，今日个烦恼，卖将明仔载烦恼，即马烦恼咧头前啦。因为你要得到好的结果，
那你就静好音，自然就好的哥哥，这个随缘主宰。但是歹的代志，我今晚有咧忏悔啊，我有咧念佛啦，我思维空性啊，啊，像各位坐咧家听湛严法师、听湛实法师，哦，你跟咱讲佛法，我都有咧看，大家有咧听，嘛有咧困，嘛有咧听，嘛有咧困啊，啊，但是嘛袂歹啊，这个呢。给你麻醉啊啊！什么精精心开都开好了啦啊！因为法师慈悲啊，讲法都是慈悲啊啊！要把佛陀的心、佛陀的功德，透过法师来供养给各位，回向给各位，这个没有问题啊！因为我们有一个信心呢、啊，所以这个最重要。给你各位来家无所求，因为只有一个信心，对八关斋戒的信心呢、啊。对佛法的信心呢、啊，这个非常重要了啊！所以阿弥陀佛要求都不强啊，一念乃至十念，大家都要念嘛啊！所以你只要这个念头，乃至十个念头，哎、啊，无法度给你保证讲你八千万念头拢在念佛啊！所以一念乃至十念，你有这个信心，那阿弥陀佛有法度给咱接应啊！所以这点各位爱点来去思维讲。啊，我咧无用什么，我应该无用什么啊？所以世俗的代志啊，随缘，好唔好啊？你还无好还，伊更加艰苦。你的囝即马咧得癌症，你的翁即马咧破病，那、啊、你过来较精进。这精进是叫你真拍拼，都要得冲。精进是内心内底不起心动念。你若卖起心动念，对方都袂起心动念，安尼啦。因为你的念头发到影响对方。所以你希望你的孩子听你的话，你不要再念，不要再骂，你静下来，你孩子说、欸、我母亲你念念是不是破病，你这里破病了，我在八关斋我在清净阿弥陀佛、欸、你孩子也觉得很平静，孩子都没在跟他念啊，他慢慢就会去学习你、哦、现在我母亲你那么念啊，那么自在，他就会去学习你，就开始影响他。所以这真正万法为心者，你的心呐呢，环境就改变。所以阿弥陀佛、释迦牟尼佛跟人讲，咱大家咧受八关斋，小等的河村光山好，就一人分乎你一万块，这好好拢改变，哦，好好拢净化，好好拢快乐。所以一个人受八关斋的，整个地方得到利益，天顶的神欢喜，啊，咱的命运嘛改变。就是因为咱安尼静静啊，咧想慈悲心，咧恭敬，咧点灯，这个功德有法度超度，哦，就法度超度，唔免用靠的啦。啊，安尼伊就病就较好去消灾，安尼病就较好去超度。就安尼隔息，安尼坐下慢慢啊念念么专心就好啊，是不是安尼？啊，安尼就坐下念念念念么专心就好啊，那佛力加持。不可思议，你的心观就不完。这个位对今天开始，卖超凡好不好啊？随缘，安尼啦，啊，安碰碰的碰的碰的随缘，啊，所以卖讲我一定要嫁人，我一定不爱嫁人。哎呀，随缘，那拢是修行，缘分啊来嘛，无法多啊，啊，但是你可以接受它。所以大乘佛教不是叫你改变什么，就在这个。快乐跟痛苦，在这个五浊恶世，在这个贪嗔痴，不管是什么代志，你该看清楚，卖去互伊丢去。有钱真好啊！虽然摕来布施，友好父母做善事真好啊。无钱嘛真好啊！哎呀，无差，因为我是咧修行，我唔是咧讲钱嘅。那你的个性要慢慢改变，你慢慢改变以后，你就会开智慧。想喏，因为你不所求啊，你就平静。对方需要什么，那你就会知道，这个知是佛给你加持。就像咱这个镜子不要乱，这个日头光就会反射透过你过去。咱这个心那平静，佛的力量就能进入你的心，特别咱在念大悲咒，念阿弥陀佛，那阿弥陀佛的智慧就对你的心显现出来，你就会要处理事情。这样有了解吗？这很简单的道理啊，但是你若紧张哦，你若有所求，你就会惊。哎呦，我才二十岁，要到五十岁，要哪讲话啊？啊，我善巧人，要哪个好家人讲话？你有一个分别心，你惊，你就退转来啊。
所以各位要对佛有信心，乃至咱大家拢有这个佛性。本来这个佛跟咱讲佛法，是让咱找到自己，你讲找到自己。我们的自信本具足，咱的佛性，阿弥陀佛的在咱的心内底，极乐世界在咱的心内底。那各位这样去找到自己，你就不会往外求。那你心平静啊，那你开始来处理别人的事情可以。所以我们虽然很想要去做神书啦，啊，去做念啦，去布施，但是你的心呢有所求，那你的布施有杂染，你看哪一天你会失望啊？所以咱去做念，纯粹的是去听我不想啊，你就是我，我就是你，其实我在念你嘛，是在念我，对啦。我要怎么帮助你？啊，我心相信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在我的心。我不过把我的心转到你的心，让往生者也感受到阿弥陀佛的加持。一感受到阿弥陀佛的加持，哎呀，放弃世间法，世间的一切啊，拢是苦的。你看阿弥陀佛的极乐进入你的心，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我过来个讲一遍，永远的强调，念佛祈求做什么功德，那么佛菩萨的拢进来你的心内底。那这个佛陀的功德是透过你的心布施出去。阿弥陀佛说，你如果没要替我念佛，我也没法度啊。所以如果我们有法度，现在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就来了，透过我们的心加持。我们念有时佛，有时佛透过我们的心加持对方。所以我们自己要先得到法的利益，清净慈悲，有了一个佛心。所以这样你帮助众生就有我们。各位这边来，以佛心为己心，所以各位你要将你的心打开，打开清净，和佛在你的心内底啊，有事就在你的心内底，一切好的拢在你的心内底，所以布施给对方，从各位今日所做的功德，不管在十供养、要供烟供、供身，哇，那恁这功德啊，听法师说法，这个功德都在你心里面，因为佛讲诶，咱来做这个功德，回向我众生。回向众生拢成佛，这个功德永远都是对调的，只是要累胖去。那但是你若看到人啊，你还回向回，往下好，就欢喜的。所以各位，你即马出去外口啊，开始直直笑，看到人阿弥陀佛，人讲你安尼啊，无要紧，无要紧。但是看你的眼神啊，和你智慧，这个都唔是笑的。因为我去受八关斋出来呢，往下好，阿弥陀佛。真自然，其实你甲笑，伊慢慢就甲你笑。头一遍伊怪怪，第二遍你讲，这个人嘛足正常啊。啊，那你甲笑，因为我咧甲你功德供养你，所以不管花草树木风，我们都把功德融入在整个世界。所以我想，咱今日来领受一讲八关斋戒，法喜充满，功德哈尼大。万里别苦，消灭罪障，免除横祸。你要信无？你今日真正受八关斋戒，马口本来一条车路要车祸，你拄啊徛一下，迄车祸会无去无？不可随，你一定爱相信，你爱百分之百相信。这就是我的信心。所以我今日拜去讲做念，去病医什么所在，拄啊拄着车祸，我这一定无代志，这一定无代志。咱修行人来到这个所在啊。佮拄会着，即已经安尼消业障安尼，人无代志啊。即、这个人往生，咱去甲助念嘛。那阿弥陀佛是透过咱啊来个加持，即、这个人稳超多诶。你还要对佛有信心，即毋是咱臭屁，毋是咱，因为咱心中咱咧念佛，咱持八关斋戒。而且甲你持八关斋戒，几千分你知无？一千分，三十佮乘以三，三千分。所以现在要叫三个。一边修三遍，安尼，安尼唔才划得来。下回五个，一边修五遍，安尼啦。所以安尼得到哈林这功德，然后呢，要融入于对方，因为这个佛法无量无边的功德，在世间一百亿美金的布施，还不如佛前供一朵花的功德，对不对啊？那么咱这个功德，就是要回向给对方。所以各位你都免烦恼，您今日你讲什么代志，你出边个，那我就来为他供花供水，用慈悲心念个心经，
我拢是安尼，我袂烦恼，我不希望自己的情绪掉落于对方啊那样。但是对方的苦，我要尽力，但是这个尽力要无执着的尽力的对他慈悲。往往你会觉得你没有压力，在尽力的时候，对方就得到100%的佛力的加持。啊，你有压力，而且你讲讲你破病，我们都讲讲你破病，你弄来两破病啊，不来两破了。那个时候，佛的力量没有办法透过一个烦恼执着的心给对方。所以永远来记，虽然你的囝即马咧家伙病房，你为着要让伊好，在发心乞丐。两部的规定来的是用100%的佛心，啊，你才有法度100%的佛力，和你的囝，安尼听有无？卖哪念哪烦恼安尼，啊，你哪念哪烦恼？那啊，我老婆咧破病，所以我来拜三昧水忏牌啊，这那是三昧，这是癌症水忏。因为你的心一直在这种压力烦恼，因为你要相信，这个人就算要落地狱。人家念阿弥陀佛也超多呗，哎呀，佛力，你要有这个信心，千万不要用自己的想法，自己的想法，自己的无明，你会有压力，你会惊啊，啊，不然你就会骄傲啊，这拢是分别心嘛。所以，哎呀，我见了这个全世界无几个人有机会要往生听到佛号，咧破病听到佛号。所以，念这边来，对家己爱慈悲。爱相信自己，咱本来就跟佛菩萨同样的佛性，所以呢，不要让自己超凡，就叫做对自己，不要让自己压力，不要让自己烦恼，我们叫担心。我完全的念阿弥陀佛，念大悲咒，念药师咒，这样啊，所以带起来，你就要安尼啊，就算讲我今晚要给你抬啊，哦，我把酒开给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背回啊，你要抬到倒去，那个风气啊，让他走去，让他无去呢。哎呦，佛力不可思议，但是你若要超凡，我就没办法啦。佛陀说没办法啦，你烦恼人安，烦恼囝，烦恼钱，烦恼贷款，这个小问题呢，对不对？所以有时候有个人跟我说他要出家，我这好代志啊，很俗啊，出家要安怎？啊，出家那边安怎？我你出家你就烦恼出家的代志，那种代志，你就烦恼出家的安怎修行？啊，那代志拢解决了啦。应润而解、啊、如果说你事先在那边担心很不好懂，所以念下来，未来心不可得，过去心不可得，现在亦不可得，基本做完了那话就保持在这个状态。所以佛教讲的就是要觉醒对治无明，这个觉醒一点都不困难，等一下打开黑暗就没去啊，你若了解万法的真相，拢是暂时的假的、幻化的、无自信的啊！不过是一个暂时的业报，包括破病，包括快乐，迄拢是一个感受。这个感受的本体嘛是空性，无色受想行识。所以意思就包括你把就是说款无眼耳鼻舌身意，无眼见乃至无意识见，不要相信你的感觉啊！你爱点点嘎嘎去讲。所以我认为，慢慢各位就。经常练习，你就袂紧张啊，袂插插掉啊，袂烦恼啊，啊，你就自在啊，自在是来自于放下，但是咱自在阁无够啊，咱变话，和众生嘛拢自在，所以咱念佛为众生的念，咱祈求观想众生拢变阿弥陀佛，啊，世界拢变净土，你爱该转，这个世间一个人咧受百万灾界，用菩提心，整个世间拢净化。所以风吹来很欢喜不？都还好困了呢，就凉了啊！没有压力，不要给自己压力。所以各位爱佛陀叫咱一个月爱六天啊，同好你早课暗课，管你什么天大的事情，我今晚要念阿弥陀佛，我就专心嘛，你懂吗？这是我的天性，我很喜欢我这样。虽然我每天很多人告诉我，真少一种快乐的代志，别给他讲，弄一个烦恼的问题给我呢啊。但是当然我会尽力的，我怎么尽力，很多事情我根本不了解，但是我很平静，佛会加持我。然后呢，因为我谈的是佛法，我绝对没有私心，没有坏心，但是自然好像都对对方有用，这个有用我也觉得不可思议，因为我只是
一念好心呢，甚至悲心，你既然讲这个问题，我就提出我的看法。但是我这个看法是按照佛的看法，所以自然好像对对方就有用，所以就不要有压力，而不是说我在表演，知道就知道，不知道就不知道。但是如果我所知道的，那我就会像水龙头一样的尽力的告诉你。所以因为慢慢的你会觉得说，哦，原来你只要放下无所求，你的佛性会源源不断的跑出来，这个佛性佛也会加持你，只要对佛有信心，但是你有用佛陀的悲心，那佛性就展露出来，你自然有话跟对方说，而且说的话能够对治对方的问题。所以我想我今天要说的是，各位，我们都老啊，哎，差不多啊，你还开始想解脱未来，别再跟他想世间，世间啊，虽然尽力，我们也没有说不尽力啊，对不对？你也不可能叫台湾人大家都吃菜啊，就算台湾都吃菜，哇，日本也没在吃菜啊，啊，但是呢，你到每个地方就显现一个清凉自在，一个悲心，所以一个有慈悲心的人，世界都会被他影响。那你要保护好，那这个慈悲心是来自于你无所求，接受一切，接受万法的变化，这种的空性，这种清净心，然后对对方生起一个慈悲心，然后一心祈求佛来加持，我用这清净心、慈悲心来替你念药师咒，来替你念阿弥陀佛，啊，这间公司要发财，发财真好啊，啊，先不要讲对方对错了。心给你发财啊，叫你好好跟他讲，对不对？那我也这个清净心、悲心，求准提菩萨加持，求财神加持，希望你发财。而且你发财以后，我们有一个愿力，希望你发财以后啊，你更加信因果啊，真正皈依三宝。所以你尽力就好，但是外在的人事物你随缘。所以我经常要观想自己变90岁的老头啊，无所求啊。对不对？然后呢，希望是必然的呀。但是现在呢，结个缘，因为现在我们不是度对方啊，透过佛的加持，我们的动机很好，然后来跟对方结缘。那哪一天你成佛了，你有究竟圆满的方法，来把众生的生死问题八分之八弄个解决啊，对生个死，不管你做什么歹代志拢无问题，歹代志的本体嘛是空性。所以佛的力量有法度消一切恶业啊！你何况咱今日讲的乞丐，乞丐是一种自我的力量，这是咱该做的啊，戒定慧啊。他说：你如何的乞丐清净，如何的发心，那就让三宝的加持，将来过生活。所以我今嘛，不能各位一本念下来，用慈悲过生活啊，卖用欢乐，卖用计较。我们来发完好吗？我们大家都来签约，想来想去扒一个，你要签约一下，想来跟我们每人扒一个、啊、你要发愿，你说哎呦我做不到，不会啦，这个想去嘛是假的，这个脾气嘛，这是什么个性，那都是那都没，你如果愿意发愿，你如果愿意去做，那都做得到的。众生皆可成佛，你就不要说我不行我不行，当然啦，业障很重啦，啊，习气很重啦，但是没有办法一时改啦。但是进雄的人不是太困难，所以咱对今日开始，什么拢随缘，因为一切拢幻化。但是我们尽力慈悲，安尼就好啦。啊，所以万事万物拢是咱修行的助缘呐。那咱现在我们先来看看最重要的重点，多讲诶，什么是无明？啊，既然咱要讲快乐，你一定要了解什么是唔对诶。啊，没有智慧的，请翻到226页。所有的痛苦来自于轮回，轮回的代表变化，连咪升天，连咪落地啊，啊，连咪健康，连咪破病，这弄这个轮回。那、啊、这个轮回根源是啥物？啊，各位，咱的重点爱个抓住。所以，这里头有下的第一，
无明是轮回的创始者，轮回就是苦。哦，原来那修行的目的就是断无明，所以哦，像那读心经啊，研究心经，听佛法啦、啊。所以我在无明当中，就跟他住在坚固的铁牢中，比世俗任何的监狱都可怕，而且无法脱逃，所以我要抓住。原来我来修行啊，就是要开智慧。啊，断除无明。那为了要断除无明，所以我要戒定慧，看到没有？乞丐修禅定，看清楚了解。啊，不然你那种，你讲你那就是无净地净根。像我师父常跟我说：“哦，海涛啊，你现在最重要了，你一定要有正知正见。”啊，那我说师父，你要听听我有没有正知正见。如果没有，你要叫我赶快回家啊。啊，所以那如果。我有正知正见啊，你要那让我去弘法就没问题啊，因为我们很怕不了解自己啊。所以各位啊，至少我们相信因果是正知正见，至少我们认为啊出离心是正知正见，至少我们也知道、哦、大悲心关心众生。那虽然大悲心也不能够离开世间的因果啊，虽然大悲心也不能有所执着，啊，你也了后啊。不过一旦舍离了贪欲，不再贪执今生来世和轮回的安乐，进而培养悲心，并了知一切法自性空，你就自由了。各位要自由吗？所以任何的监狱都关不了你，那比较快乐，大大自在啊、当下开悟。所以无明原形行原事，阿罗就生死轮回啊，所以各位要无明灭即行灭。那什么是明？什么是无明？啊，你都爱有这种诶三法印的关照，这代志爱看清楚。然后对外口的了解，更该对自己的了解。啊，我即马咧起心动念，那个就是无明，而且人个咧哭起无明啊，咧起无明啊，安尼啦。所以各位咧看一个法师啊，或看一个修行者，伊咧处理代志咧讲话，看是伊是伫诶这种诶。光明的智慧，亲信因果，好的动机，这是神地性。啊，这个人虽然咧起佛事啊，咧做佛教的代志做真济啊，伊是咧满足家己的欲望啊，满足家己的私心啊，啊，乃至有一个强烈的执着啊，这个丢，那个唔丢啊，那你来随你，你来弯理恶地性啊，不然你又去救紧。所以，那修行的救紧。就是爱消灭无明，不然你永远在生死里底。啊，比如说消灭无明，那好跟人讲啊，那就有今日安尼下里贪欲，慢慢修到啊，即世人、后世人，那么这东西就轮回啊。所以呢，卖过去执着即世人的快乐、后世人的快乐，那轮回一切拢是痛苦无常的，不是快乐。所以爱渐渐放下。当然，各位这点嘛。爱去练习，好嘅人爱过一挂善恰嘅生活，从各位个修八关斋啊，伫个厝会较欢喜嘅人，啊，你爱渐渐过着一个单调的生活。所以咱伫个操场咧西瓜，啊，你打坐听佛听佛法啊，你思维即代代志。所以进一步咱先要回向慈悲啊，对灾去回向较紧嘛啊，先该交请，一直该回向。格西安尼作念，不是跟他对着，愿所有人类啊，所有的人，所有人的往生者，所有的六道众生，奶奶，未接着这世人，这世人培养悲心。那虽然咱在里做真济代志，并了知一切法自性空，这个一切法，一是灰，一是草啊，一是刀啊，但是伊拢是暂时的啊，像这个刀啊。伊用这布砍掉诶，那其实砍掉你都唔捌讲伊是茶，伊这是茶，迄是用布砍掉诶，你唔能叫伊骗去啊！一切法拢是暂时存在，所以自性空就是根本都无一个自性这种物件存在，一切拢是幻化。而这个体啊，也是可能会再用一两百年啊，但是究竟伊嘛是烂去，要换掉。但这所在用啊，你袂歹，后摆咱来记诶吼。咱来要用着，迄树啊、条啊、甲树啊，共性安尼看起来足自然啊。
电视翕起来嘛，足水啊！啊，顶头个个安风咧吹，虽然那无凉，看到顶头嘛足凉。啊，所以哎，这个建设不错。但是你要了解，这是一个暂时的方便，哎，那是为着办花会，那是为着打篮球，安尼样啊。所以希望来这边打篮球的同学们永远健康，来这边打篮球得到我们所修的功德，还要升起悲心啊！所以了解一切法，拢无永远存在，永远的破病，永远的艰苦。哎，这个人，一个人若无了解这个，我爱伊爱到要死，我爱伊爱到要死，我要甲掠条条，我不爱离开伊，我要得到这个地位。哎呀，你个去用白条啊！你个艰苦啊！那你未自由，放下自由，无执着，才是真正的快乐。不是拥有才是快乐啊！不是改变别人是快乐，那是改变自己去接受对方。所以一定要记得哦！啊，我给你破病哦，这是我的业，哦、我消业就好啊，忏悔啊，根本都无在我的破病啊，头家破病我好啊，念佛啦，然后我都健康，我继续。做善事啊，那无法度，我要来记录世界啊，啊，所以啊，你卖去给拜天。第二，不击溃烦恼，别无真正的胜利。第二句话啊，千万不要做阿修罗，阿修罗我要赢过你，我要比你较高。所以你无法度征服自己的烦恼，你去跟人比较好啊。所以同样，我们都是修行人，大家不要比有钱没钱啊，自在没烦恼。这是一个基本啊，看到别人起烦恼，我们来慈悲啊，希望他转念。所以各位，你唔捌对方啊，但你有法度影响对方。你看到对方咧烦恼，哎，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哎，我请求阿弥陀佛进入我的心，我即马无烦恼，我要帮助对方。我伫个无烦恼的心态内底，生了慈悲心，将阿弥陀佛的佛念转去了对方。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这个都会用。我们大家都相信，但是你相信念纸有效，结果你不相信念人有效。所以各位呢，哎，你怕过来起烦恼，你不用跟他说，你就去拜佛啊，回向，因为你替你怕念七遍心经啊，专心念，最后回向所有的孩子人都不烦恼啊，我的孩子也不烦恼，因为你不烦恼，你就我都改变你，改转化。所以各位一定要，咱家己若起烦恼，贪嗔痴五慢嫉妒艰苦放不下，不管啦，反正让你艰苦的拢叫做烦恼。哦，让你感觉讲我一定要有所求的，那是摆脱的拢是烦恼。你一定要给断毒，这断毒烦恼。佛陀讲的哦，那有啥物烦恼的存在？啊，烦恼的本体嘛是幻化的，啊，你要去给对治，对治，卖条件去满足烦恼。所以第三，相信不真实、违反真相的东西，就是在自己的内心创造困境，等于创造监狱一样。所以这个世间，你一定要了解，这个世间无一个真实存在，一切拢是缘起无我成空的，无一个永远的上帝啊，无一个永远不变的，所以不能违反空性。所以你来讲，我得到才是快乐，我得到才是快乐，啊，你个不明啊！和你做官，和你做主持，和你做好业人，你去讲钱多，拢无意思啊！啊，因为你觉得那个你拿到了会能怎么样吗？那这样你内心更痛苦，那你内心更痛苦，那你就烦恼多，烦恼多，你怎么有佛法呢？而且你也帮不了别人。所以如果怀有违反诸法真相的期望，当事与愿违时，寻常的现象也会变成困境啊！所以各位来了解一切，接受一切，但是千万不要去追求那些会变化的假的。所以永恒的爱情、永恒的地位啊、永恒的平静没有了，这世间诸行无常是生灭法，你唯有内心里面顺其自然，允许它发生，接受它变化，不要跟它抗拒。反正有辛苦就会破病啊！啊，因为咱每一个人过去拢有做一个业啊，而且破病要从啊破病赶紧忏悔啊！
哦，我破病，赶紧思维无常啊！破病，赶紧念阿弥陀佛，但愿众生拢莫破病啊！这个破病变成你的助缘，这个困境变成让你去了解自己、超越自己。所以各位呢，不要去有幻想。所以第四，在幻觉所在的地方，认知幻觉就可以发现真理。这句话真要紧哦。当你有一个无正确的想法，叫做无明啊、贪嗔痴啊。你以为那个是快乐，那个是痛苦啊？这个是佛像，那个是鬼。哦，你很爱拜佛，很怕鬼。佛的本体也是空性，鬼的本体也是空性。但是你喜欢看佛，而不喜欢看鬼。啊，清明节我的亲戚呢，梦到我老爸，我老爸那辛苦，很艰苦，我欠人钱。啊，我老爸是安怎？啊，你不是讲伊去救世界？我迄毋是恁老爸呢？地藏经有讲到，即个扫墓节啦，即重要日子啊，你诶累劫诶父母祖先完成祭祖吼，伊嘛要来甲你讨功德啊，伊知影你要做功德。啊，伊若无化作恁老爸来甲你讲，你会帮伊做功德啊。所以你免烦恼，你诶老爸已经无问题啊。但是你爱回向，回向你即个梦中诶老爸啊，即、這个甲你有缘诶祭祖啊。所以地藏经讲，叫咱念三遍地藏经，念七遍地藏经。回向安尼就好啊！你不要怕，也不是说啊，那我爸爸下地狱，爸爸下地狱，多少众生在地狱，你都没得差别啊！啊，你只要知道有地狱，我们就每天努力就对了。然后一化作这些幻化的物件来切离，那你就对他慈悲，这样就好了。所以各位呢，发生下面代志，你该看清楚。所以让。我们小时候过火车道，老师都会叫我们停停看，你们挖给冲进，然后给弄丢回家。啊，就是说，不管什么样的现象感受来了，拎紧拎紧判断啊那样。所以有时候有人要跟你抬，你要想讲，听起来，我老岁的业报爱红抬米嘛不好，我老无岁的业报要红抬，那我唔免惊。这叫做宁静，所以你只能做主宰啊。但是你若无这做主宰，诶，这种诶智慧诶观照，各位要养成习惯，所以各位你要常常爱禅修啊。无可能咱特别八关斋拢遐尼济人啊。你敬拜来六斋日，这今日是你诶修行日啊。你肯定要进入阿罗汉的生活，进入菩萨的心呢、啊，你就好好的去思维佛法。看佛经也好，拜佛也好，各种方法让你进入修行的心态，然后你就会看清楚真相。然后你就不要烦恼，不然你一世人为了一件代志的烦恼，为了少年去用放散的艰苦。所以我常常拢听到这师父啊，公开始考我说什么事？我想嘛，在因安我外遇多久了？20年，20年了呢？你还放在心上？他对不起我，他出轨。他现在又没出轨，这就是因为他出轨，他现在才会对你好笨啊！但是他这个出轨是你的问题呢，你给相嘛，赶快，你也没消业障啊！但是你不要觉得这个东西是怎么痛苦，因为你已经懂佛法了，你懂佛法了，你的希望是在极乐世界，是在来世，是在当下，你麦克一直排斥这个东西。所以我想各位一定要分析自己到底现在是什么念头。希望各位多收看生命电视台，将生命电视台所听到的教法进入您的心，改变您的生活，帮助这个世界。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大家好。我是食药署署长吴秀梅。COVID-19 的疫苗已经入来咱台湾，有一挂民众因为烦恼，唔敢注意防射，大家唔免烦恼，全部疫苗拢有经过严格的审查甲检验。目前
35个外卖疫苗品质都有经过食品药物管理署和医药品查验中心严格审查，安全性和药效都合格，才会让它入来咱台湾。针对疫苗的制作、运送和保存，同样要符合世界规定，所以疫苗品质无问题。这边入来咱台湾的疫苗，总共有做外观、酸碱度、甲毒性等检验，全部合格了，才会让民众使用。最后提醒大家，疫苗品质无问题，大家免烦恼。另外，平常时也要注意个人卫生习惯，才会当守护你我的健康。那神光只是天空中圆满智慧尽论所放光，消除一切众生与美暗，与自在佛妙应我定力。Om Aravatsa Nadi Om Aravatsa Nadi Om Aravatsa Nadi寺的南侧是塔院寺，在历史上，塔院寺和显通寺成为同一座寺庙，也就是原来显通寺的塔院，直到明代才独立出来。五台山素来被称道的壮丽风光与独特景致中，塔院寺为标志性建筑之一。塔院寺气势恢宏，通体洁白，耸入云天的大白塔在红墙琉璃瓦殿顶的陪衬下显得特别壮观醒目。据说塔内藏有释迦牟尼的舍利，全名叫做释迦文佛真身舍利宝塔。大涅槃经上说，若见佛舍利子，如见佛真身。我们虽未能见佛真身，却能见佛舍利子，也是多生的善业大福报所致。因此，朝拜与供养宝塔，成为佛弟子思念佛陀的象征。除了大白塔，塔院寺还有一座小白塔，也是香客如流。相传是文殊菩萨的法塔，那里留有文殊菩萨的经法，因此香客最爱逗留于此，绕行两塔，或是浮转法轮，尽享山风徐徐吹来，持手斋戒，通身清凉的宁静与和谐。朝山是一次清静又庄严的心灵之旅，能让我们暂时放下世间的尘劳，学习身比闲云，心如静水般自我的沉淀。徜徉在暮鼓晨钟梵音缭绕又鸟语花香的佛国境地，这种安闲也是您所向往与追寻的吗？
眺望五台山，崇山叠岭，千眼竞秀。景观则绿树环抱，四域恢宏。罗侯寺就坐落于显通寺和广仁寺的中间。罗侯罗尊者是释迦牟尼佛出家前所生爱子，后亦随佛出家，因严持戒律，精进修行，成为佛陀十大弟子之密行第一人，以其名命为佛寺，意为此地是普度众生之处。追溯历史，罗侯寺原名洛佛寺，因文殊菩萨曾在此讲经说法，是高僧云集诸弟所青睐的正国道场。在罗侯寺内，无论文殊菩萨像、四大天王或是其他神像的面容、身姿以及服装、法器和其他供品，都是按照藏传教义所规定而制作的，寺院的特点表露无遗。最负盛名的地方是后殿的开花见佛，这是用寺院内的一棵圣树所做成，当花瓣徐徐张开之际，四尊庄严佛像便显现而出。由于莲花出淤泥而不染，象征脱离尘俗往生净土。因为寓意深邃，不外是释迦牟尼佛脱离六道圆满智慧，以及药师佛消灾延寿，或是追随阿弥陀佛去西方净土。当然更是与佛有缘的一次相见欢。海涛法师行脚至何处，何处便有绵延不断的经咒声与虔诚的祈愿和回向。菩萨大德们同愿同行，共同将心中的沉静化为绵绵的法音伴声，洋溢于圣地之境，人神供养，万德庄严。慈悲施食更是海涛法师的慈心宏愿，是为众生消灾祈福得安乐最善妙法，更为往生者尽除业障，永断恩执，往生极乐净土之大圆满功德。